Hello， 我是 Bella 农农服装编辑 Sophie。这个月要介绍的是蕾丝风穿搭。蕾丝一直是春夏常有的元素，带点性感又甜美的痛调，尤其能衬托女人味。条纹衫加伞裙，超有度假感。搭正式装也 OK， 加件圆点衬衫，看起来更活泼。蕾丝上衣搭牛仔裤，有点70年代的嬉皮风。穿着蕾丝，尽量避掉成熟的浓妆，粉嫩色的眼影和口红较推荐。